我是悠悠，身后这台是配道奇公羊2500的房箱，正是皮卡背投房箱里的空间王者，由柚子家倾力打造的双拓展房箱，内部空间绝对超乎你的想象。左侧铝合金洞洞板上挂了一把铁锹和一个5升备用油箱，右侧挂了2块脱困板，后方标配2个超大的铝合金工具箱，左侧箱盖上挂了个折叠梯，一键操作就能快速取下使用。右侧箱体则集成了无刷变频空调，连内机都巧妙藏于其中，不占额外空间。我们进到内部感受一下。左侧小储物柜下方是柴油暖风机，旁边640瓦 MPPT 太阳能控制器，下方是配合 3D 打印的集成开关面板。这里的35升冰箱分冷藏和冷冻，用完推进去不占空间。旁边是一个超大储物柜，可以轻松容忍2个成年人。右侧是多功能区域，这个大柜子也是收纳力拉满，隐藏式小桌板一展开，办公、做饭、品茶都超方便。下方是一个不小的抽屉，旁边还有一个大柜子。这边的洗手池配 PP 材质的盖板，翻开就是一个切菜板。在左侧的卡座内部，客户选中了7.7度锂电和3000瓦逆变器，旁边也是储物柜，台阶下方和卡座底下也藏着储物格。90升水箱、热水器和水泵都在这个卡座下。前方选配了左右推拉窗，上方的额头抽拉床可以睡3个成年人，长2米，宽1.78米。如果还不够，下方的沙发又能拼成一张双人床。最关键的是，进门处还有一个不小于1平米的淋浴间，我们柚子家独有的洗澡神器也配好了。这样的空间表现，你心动了吗？下次换台房箱，继续带大家解锁更多惊喜。